看看新闻网。那最近呢，因为一档电视节目的缘故呢，很多的爸爸变得火了起来。那这个时候呢，很多的妈妈也开始喊话了：孩子可爱，难道就没我的功劳了吗？啊，不要急，军功章肯定有你的一半。你不嫌我脏？不嫌。来，反正你就是我爸爸了。对，够意思。爸爸就给我饭做的好好吃的，你昨天那个叔叔做的饭，比所有人做这个饭都好吃。真的呀？这未免也太窝心了吧！听到这些话，爸爸的内心一定是涟漪阵阵，欢喜满满。不过这妈妈们嘛，不会醋意大发了吧？爸比，哎，我要，你要先吃，你肚子饿了吗？我要找我妈咪。要找妈咪做什么？妈咪没有来哎，妈咪没有过来啊。那我们今天先在这里好不好？好不好？你陪爸比好不好？好不好？抱抱。嗯，看来妈妈们是不必担心了，小宝贝那是时时刻刻都念着你们呐，这哗哗的眼泪啊，都是满满的爱。事实上，本着男主外女主内的传统思想，妈妈们在家庭中的付出往往要比爸爸们要多得多，做家务照料孩子什么的都要比爸爸们更在行。哎呀，我快点别哭别哭啊。我不要呀。哦，不要上电视是吗？你醒了没有？告诉妈妈醒了没有？没醒啊。抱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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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跟爸爸起床了没有？好吗？好不好？同样的故事到了爸爸王岳伦这里就是另外一番结局了。干什么王思林？你这样不乖啊。啊！嗯，我住了。啊？那我住了。好。别哭了，你再哭了那个什么了啊？她老公因为在家基本上不怎么干活吧，嗯，投诉一下啊。你知道做了第一期节目以后，然后我的同事啊就给我打电话说，啊，香姐，我觉得你真的太不容易了，说你看你在外面有工作，在家里还得带孩子，我们以为家里事都是王导干的，没想到你看这节目一出露馅了吧，都是你干，就觉得哎挺不容易的。当然作为妈妈中的特殊群体星妈，他们所要牺牲的东西要比我们想象的更多。有了儿女之后，星妈们也就有了专属于自己的甜蜜负担，无时无刻不挂念着儿女的成长。那些什么影视剧啊、演唱会啊、发展大计啊，统统都得靠边站。现在生了孩子心态也不一样了，就是常常会很想他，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有这个，可能是荷尔蒙，就是很想他，不想离开他太久。我生完之后了，已经差不多有五部戏找我拍，可是我都全部退掉，因为其实真的是不想离开他。如果说一天两天还是一个礼拜，我觉得我还可以，但是如果要我跟他分开一个月啊、十天啊，我觉得就是挺难过的。陪着他成长这个是很宝贵很宝贵，错过之后就找不到，所以我把这个 memory 记忆好好的在心中。分享育儿经更是彻底取代了唱歌跳舞逛街血拼，成为了妈妈们最大的爱好。都是跟小 S 的女儿玩一下吧。对，刚睡醒了她。聊一下妈妈的寂寞，什么育儿经，跟小 S 聊一下。对啊，那新妈妈聚个会。对啊，我跟她应该会聊很多关于小孩的东西。等孩子渐渐长大，怎么教育小宝贝又成了妈妈们所要面临的一大难题，真是让人伤透了脑筋啊。我当然希望他可以像甄子丹可以打功夫，也希望他像郎朗可以弹钢琴，但是要看他自己的发展了，真的，还是要耐心慢慢去培养他。对，希望他有多一点的兴趣。为了不让孩子恃宠而骄，养成娇生惯养的恶习，星妈们有时甚至还要忍辱负重，默默承受孩子的不理解，独自悲伤。犯了错误，我说你给我站在面前，
我就开始，他说那我坐着不可以吗？我说不可以，必须站着，教训他。完了他恨了我两天，第二天说我正好回不去，他说你不要回来，你可以今天不用回来，我今天不想见到你。可见妈妈们是有多么的伟大，所以赶紧叫上你老爸，一起大声的喊出那三个字吧。行动在线综合报道。好，我们要感谢各位一边看电视一边来跟我们互动啊！刚才我还收到了一条这个美丽的女演员马小晴老师给我们发来的这个支持我们的微信啊，要谢谢小晴姐。同时呢，我们也来听一条我们的观众发来的微信，听他怎么来评论刚才那个片子。父母总是希望自己的孩子好，我们要懂得他们的良苦用心，体恤他们带大我们的不容易。好，谢谢你跟我们进行互动。